以前我剪一支影片至少要花几小时，现在呢，零基础也能1分钟完成。今天要介绍的就是开拍 APP， 它最大的亮点就是网感模板，会自动帮你识别字幕、配音效、加字花，甚至还帮你做开头。字幕全部繁体中文，还能双语，支援多国语言，超级国际化。最重要的是比剪映便宜，字幕辨识全部免费。你只要挑一段素材，点网感模板，挑一个喜欢的模板，一键导出，真的1分钟就完成了。网页版电脑也能用哦。想要剪出超有网感的短片，记得试试开拍。如果还是不懂，留言给我，我把详细步骤整理给你。